V12 四驱全新款迈巴赫呀，170 V 炮，前凸后翘，真好。Life car， 我的 Life car。你看啥呢？我看车呢。哎，咱俩打个赌啊！啊，半个小时以内，连人带车，全部拿下。不是，哥们，你能别吹牛逼吗？人家开的是迈巴赫，啊，咋的？你咋追啊？来来来，你再到点，再到点来。哎，好，行啊，停这是不是太明显了？是哈，你这么的，你下来来，你下来，我来来。能下去不 ？OK 了 ，OK 了。哎，车咋不是我过？你看看。哎，哥们，哎，哥们。那个不咋的，你这车用吗？你猜呢？你这么的，你借我呗，你借我用会儿，完了我给你扔50块钱，行不行？50块钱啊？行行行，来来，反正我锁都没锁，你到时候你爱扔哪你扔哪儿啊？不扔啊？傻傻了？哎，你看那车上有电话没？啊啊，电话有、哦，你打一个，你打一个，应该差不多了。哎，你再换两段来。啊，你接吧，通了。喂。哎，你好。你好。那个楼下这个迈巴赫是你的不？啊，对啊，怎么了？那个，我刚才不小心骑车给你车刮了，要不你下来看一眼？啊，没事吧？啊，不，我人没事儿。那个车反正刮的挺严重的，要不你下来看一眼呢？好，我现在下去了，等我一下。嗯、啊，好嘞，好嘞。哎，这样行吗？行，够用了。那啥啊，你回避一下，你回避一下。完了，一会儿我问你借钱啊，你别借我。不，我没钱。就这你车啊？不是，那这么明显，这个是我的啊。去哪儿了？就刮这块的，你看一眼，好像挺严重的。天哪，挺严重的，你还挺实在哈，刮完你也没跑。跑我这能往哪跑啊？那现在怎么办啊？咋办？我这自行车好像也没保险吧？那不行，你打个电话，你问一下修得多少钱呢？行，我给4S 店打个电话、啊、问一下。你可真行，我车停车都能给我怼上。啊，我刚才着急。喂，我刚刚给你发图片，你看一下，需要喷多少钱？什么这么贵啊？多少钱？姐，你这个是迈巴赫呀？20000。行，我知道了，那挂了啊。20000，我现在兜里也没那么多呀，我这骑个自行车都有就200块钱，不行。我打个电话，我跟我朋友借一下，行不行？行。啊，你先别着急。哎，哥们儿，忙呢吗？哎，你说，那个，我给人车刮了，完了人要赔20000块钱，你不行，你我兜里就200，你借我18888呗。那我就60块钱给你转过去了啊，好了，挂了。喂，你没事啊？我再换一个人，你放心啊，我肯定我就是，哎。你这个月能挣多少钱啊？这一个月。4000来块钱，我还能攒点儿。但是你没事啊，你放心，我指定陪你。我既然敢留这块儿，我就男子汉大丈夫啊，我肯定陪你。我再换一个人打，好不好？啊，行，冲你这话，先不用陪了。啊，不用陪了，不用陪了。和哥们打赌，追发和小姐姐，假装把他车刮了，修车要20000，小姐姐却说不用赔了。啊，你等我一下，我接个电话啊。啊，好。哎，你好。啊？行，好，我现在马上过去了。哎，那个，我加你个微信呗。我加你个微信呗，完了我挣钱了，慢慢还你修车。啊，不用。啊。哎，您好，麻烦您过来挪下车行吗？你这人怎么这样啊？咋的？他不挪是吗？他挂我电话，他不挪，是在忙。
你别着急，怎么这样？我打来，有电话号是吧？哎，哥们儿。哎，咋的？那个楼下的白色大众是你的不？啊，咋了？你过来挪个车呗，有个女的，我看往你车上尿尿。怎么的？好，你等会儿。啊，你下来不？好，好了，马上下来。你挺有招啊。你他妈谁呀？尿哪了？你赶紧把车挪走来，你赶紧把车挪走，哪有他妈这么停车的呀？不，你耍我那小逼谁的？耍你咋的？赶紧的，把车挪走。挪不了一点，挪不了，我叫拖车了。那你叫呗，拖车来我就走。叫不是你他妈耍赖是不是啊？你他妈小孩啊！我打车走也行，你们别吵架行吗？不，你不用管了，你不用管了，你赶紧的，能不能挪走？快点的。挪不了。你等会儿啊。他妈的，要演戏演戏！哦，媳妇呢？那个一会儿赶紧把车挪走，完了，差不多该收了啊！好啊，明白明白。完了，一会儿给美女道个歉，去走。啊啊啊啊啊！那个，嫂子，不好意思，不是，姐，不好意思啊，我现在马上把车挪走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啊，马上挪。你挺厉害，你跟他说什么了？哎，江湖都傻傻打打杀。江湖都是打打杀杀，这都小事儿。哎，那个钱我尽快还你哈。哎呀，不用了，你刚才不是也帮我忙了吗？算了，大了哈，你收拾起来。那好吧，那你慢点开哈。哎，你这有空吗？卡布。趴呗，啥时候啊？趴。我请你吃饭，啥玩意儿趴布？啊，是，哎，那个趴布，韩语那个趴布是不？对呀。哎，那个，那你晚上不有事吗？没事了。没事了，没事了，那，哎、没事，走啊，上车。走吧，你走。哎呀，这车真好哈。你会开车不？啊，我会啊。要不你来开，我今天穿高跟鞋不方便。我这个更喜欢，平时喜欢推车。哎，没事，你来开吧，啥推车？来，造多艰难，基本拿下，收获吃饭，管你早晚都得还。上次跟朋友打赌追巴赫小姐姐，跟她吃完饭之后就失联了。走着呢吗？那停那儿啊，我走啊。你就停那儿得了呗，那还停哪呀？停那儿吗？操！哎，哥们儿，嗯。这我菜啊、哦！哎，那怎么什么意思啊？啊，相中了？嗯，相中。再整一遍，整一遍。走。对，来往前上来，再来，就给他直接给他堵死。哎，好 ，OK。哎，大哥，这车用不？咋的呢？你是不是不用？不用啊。你不用，你借我，借我一下，一会儿还你，行不行？行，你是你这老爷们，你骑个小稳定那种，你好，完了。哎，喂，哎，你好，美女，这个楼下这个白色车是你的不？啊，对啊，咋了？挪车啊？啊，对，那个不是那个，我刚才给你刮一下，你要不你下来看一眼呢，挺严重的。啊，那好吧，我马上下来。哎，你下来看一眼吧，好嘞。哎，行，差不多够了，啊，我回避一下子，对，回避一下。这是车、哎、啊，那个不好意思啊，不是，那不是我车，这个是我的，啊，这我都停车位里，你咋刮上的？我刚才我寻思走点捷径玩一玩，那玩好，我给你刮了。那是刮哪儿了？这不是前面这块，你看一眼，好像挺严重的。这咋整啊？咋整？我这也没保险，要不你打电话问一下修理多少钱？那行吧。嗯。你拍吧。喂，我刚才那个发给你那个图片，维修大概要多少钱呀？等一下，你再说一遍。你得2000块钱左右啊。听了吧？2000。哎呀，那我现在兜里就200块钱，不行，我打个电话跟我朋友借点呢。不打了，他们兜里就20。你们俩认识啊？真他妈路窄。就这么认识的。不是，你要干啥呀？换车了呀？
不是你到底要干啥？你别碰我！你干啥？防止我们女性被害。什么玩意儿？防止你们女性被害？我就想要个微信。哦，对了，美女，这车也是他们的。赶紧让你朋友现在挪车，给你打电话。不是，我打吧，我打吧。你别打，给他打。给你打。啊，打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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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喂，哎，赶紧下来把车挪了，快！我这么快搞定了？啥人搞定了？那个什么东什么发事发了？你给我快赶紧下来吧！啊，行行行，我来了，快来快来快来！我把我的梦想就卖了三两三。掉哪了？啊，是什么玩意儿？尿哪？别盐了！啊，穿了漏了。穿上了？什么玩意儿？穿上了？露馅儿了，漏了！你看那边谁？我说那个、啊、对，就那个、对啊，对你赶紧挪车去吧，去啊，是你遇事别慌啊，哎呀，我给你想想办法啊，你快想，我先把车挪了啊，你等会啊，快，哎，那个喂妈啊，有事儿啊，哦，来了，哎呦，不是。那个二位有兴趣听我解释一下不？那个要不咱仨一起吃个饭？两个女人一台戏，我该怎么办啊？